数百年以前，中亚的人们这么说：“我愿以2代的黄金求看一眼的西瓦。”关于乌兹别克，许多人都说不清楚位置啊，更别说听过的西瓦。1990年登录为世界的文化遗产，历史可以追溯至2500年前。那你说起的西瓦，乍听有些陌生啊，但若换个名字，花剌子模，应该就能够唤起在历史教科书中的遥远的记忆哦。13世纪的时候，成吉思汗派遣了使者前往中亚大国花剌子模，却遭到那个入杀。那成吉思汗呢，大怒率兵出征，铁蹄踏平所到之处了，西瓦便是其中之一啊。竟然里面第一眼看到的是什么？这一个宣礼塔，它有一种说不出来神秘的美啊。卡尔达米诺宣礼塔其实是一座尚未完工的宣礼塔。1851年当时可汗想要建立一座可以远眺至布哈拉的宣礼塔，但却在建造的期间遭人杀害，导致了什么？卡尔达米诺宣礼塔的工程因此而停摆。从那之后就再也没有继续施工喽。在最热闹西门的卡尔达米诺宣礼塔，也称作换拜塔。看过这座美丽奇特的半截的宣礼塔后，可会让人终身难忘哦。当时雄心万丈的这个汉王欲将卡尔达米诺建高到70公尺成为伊斯兰国中最高最大的宣礼塔。这座半截卡尔达米诺宣礼塔还有另外一个小故事哦。当时布哈拉的国王知道西汉王要新建超高宣礼塔，他也在布哈拉盖一座袖珍的宣礼塔与之匹敌建造卡尔达米诺宣礼塔的工匠要他在完成西瓦的宣礼塔后再到布哈拉建他的小塔。只是消息走漏西瓦汉王得知此事便下令杀掉这个工匠。工匠闻风丢下未完成的宣礼塔，就逃之夭夭古纳雅克宫殿的宫墙为土黄色，没有窗户，整座宫殿就像座碉堡，里面有宏伟的殿堂和美丽的马赛贴砖。古纳雅克建造于1686年，是统治者的住所和城堡。20世纪之前中亚的每个城市都有类似的设防结构。从现代意义上来讲古纳雅克堡垒拥有发达的基础设施哦。你看城墙10米高5到6米厚克纳雅克宫殿的夏季清真寺建于1838年，蓝色的珐琅彩瓷砖并且以这个红色、橙色、黄色和金色作为什么木质的屋顶哦。西瓦先后曾隶属波斯王朝、花剌子模汗国等。16世纪时曾是西瓦汗国的首都，而且位在这个丝路的要道，曾有盛极一时。而当今的西瓦，人们都居住在外城而四面有城墙环绕，占地约30公顷的内城集结了所有昔日西瓦汗国的这个荣光坐拥了什么？超过了
90座的清真寺，以及呢60多座的经学院啊。Сейчас объясню. В глубине 3 метров находится кувшин. 下面在3米。克乃雅克宫殿前面有一个广场啊，可汗部队经过训练和游行的地方，这也是处决的地方哦。整个西瓦古城内非常漂亮的，有别于其他国家的宣礼塔。而为什么要特意在宣礼塔上召唤大家做礼拜呢？据传啊，先知穆罕默德的信徒啊，比拉勒曾被多神论者在沙漠中啊，以这个石头压在肚子上啊，要求他放弃信仰。但比拉勒不仅不服从啊，还不断大声的诵念真主至大。而在西元622年啊，穆罕默德从麦加迁往麦迪那，建立了第一座清真寺时啊，便命令了比拉勒在屋顶上高声宣礼。于是比拉勒便成为了史上第一位的宣礼员。而宣礼员又被称作穆安金啊，虽然不属于神职人员，但是每天负责在宣礼塔上带领穆斯林做换拜的专人啊。且穆安金须符合伊斯兰的教规规定，并精通教义，引导穆斯林。这是美元，这个是10美元。因为这个是有9个形式，这个只有4个。
再看看路上的建筑物啊，顶上插着的这个木条，这木条是辟邪用的，让妖魔鬼怪以为啊建筑物还在兴建当中啊，所以不会来骚扰侵犯。古人还真聪明啊，懂得用这个障眼法跟这个鬼怪斗法。一处处的清真寺、陵墓、经学院、客栈与换拜塔所组成的西瓦古城，就是花剌子模汗国的历史见证。17世纪的西瓦城成为西瓦汗国的首都，也是伊斯兰穆斯林世界最大的宗教中心之一。因为沙漠的地形、建筑风格的独特，建筑呢都可以抵挡沙漠大陆型气候的严酷为主。那随处呢可以见到马赛克的装饰的梁墙，富有阿拉伯特色的建筑。重要国家几乎都跟伊朗也有着不可切割的密切关系哦。Kannst du mir noch verkaufen für einen Zahnkarten? Sandra, hier ist eine Baumwollklappe, die Frau Götze. Nur heute. Das ist eine Eigenschaft hier. Nimm das Mädchen erst. Dein Fladen. Da liegt er. Da liegt er. Das Ich habe ja meinen Grund. Ist es schon? Das ist weniger, ja? Kann ich probieren? Ist das nicht? Ich habe ja dünne. Whoa, be careful. Nein, natürlich das schönste Mitte. macht nichts. Das ist Herr Sigmunds Brot, das ich hier so großzügig verteile. Darf ich das machen? Dazu verschiedene Currys. Ich mache das Verb, genau. Und das ist das Verb Nahen. Ja. Der Norden, Nahen ist das gleiche.
现场吃真的好吃啊，而且又便宜啊！这个古城真的太迷人了。那现在看到的是什么？是伊斯隆胡加塔，是当初为了超越布哈拉的卡扬宣礼塔，而在20世纪初仿照古法所建立而成的，是西瓦古城内最高的宣礼塔，总长为56.6公尺。来了！哪里？是不能死的。然后让我拍一下。Rasanya berat tuh, nanti nih rasanya tuh. Hi, hello. Korea, Japan ya? Taiwan. Taiwan. Korea. Taiwan. Gazeteye çıkarıyor. Bize arasın bile güneşleniyor.在这一条边境的公路上啊，我可以感受到中亚的神秘历史的痕迹。乌兹别克斯坦及土库曼斯坦两国的土地上，就是古时的花剌子模国。花剌子模原本是个地名，翻译成中文就是太阳的土地。花剌子模地区是中亚最早使用铁器的地区。熟悉成吉思汗历史的人都知道，是花剌子模国给了他信心开始走上四处征战之路征服了花剌子模国后，成吉思汗焚毁了首都。花剌子模国帝国崛起的时候，蒙古帝国正是如日中天之时1218年，成吉思汗派出了一个450人的
庞大商队前往西域，准备用珠宝和药材换回粮食和战马。然而，当这一支商队走到了花剌子模国，却遭到了当地的军队的围堵一言不合便将蒙古的商队全部都杀掉。花剌子模为什么要把成吉思汗派出的商队全部都杀掉呢？原因很简单蒙古的商队是想直接和西边的国家做生意，而绕过了花剌子模。而花剌子模已经控制了这条商路很多年了，蒙古人直接做生意，那不是断了花剌子模的财路吗？花剌子模人呢，就这样一怒之下灭了谁？蒙古的商队。所以成吉思汗下令西征，亲率20万大军进攻花剌子模。那当时花剌子模国有军队40万，那花剌子模占据人数的优势但蒙古人吃苦耐劳，善于马上战术，蒙古的铁骑就彻底的击垮了花剌子模帝国。每攻下一座城池都要屠城一个活口都不留。据说每个蒙古的骑兵要至少砍下24个俘虏的头颅你知道蒙古人打猎时总会放掉部分的猎物，让他们得以繁衍。同样的，即使全城的人都该死蒙古人仍会留下一些活口从中挑出日后可能有用的工匠。蒙古人极看重有专门技能的人成吉思汗呢也知道，要打胜仗，除了呢要靠军队还要靠宣传和公关他洞悉人在最想要、最害怕的事物上，利用人性的这两个弱点他们在边境公路上，你绝对找不到任何一个专门针对旅客们所开的餐厅，所以我们吃的就是道道地地的当地的地方料理。